Leo 聊世纪，提你努心。大家好，我是 Leo。 今天来看伯蒂人对上法兰克人，这场比赛是天梯的阿拉伯地图。 OK， 先来介绍一下伯蒂人这个文明。伯蒂人最大的特色呢，是它可以提前一个时代提升经济科技哦。例如一级农、一级伐木都可以在黑暗时代、就可以点了，黄金时代呢可以点二级农、二级木、而且点这些经济科技石呢还有折扣、所以点经济科技石的压力、会再更小一些、那伯蒂人呢，他有游侠，而且他的游侠科技呢也是半价的，正确来说呢是他的马厩科技、都是半价的，所以他的游侠科技是非常便宜的，所以这个速成游侠呢也是指这个伯蒂人的、那伯蒂人虽然有游侠，但是没有品种的关系哦，所以他的骑兵呢是稍微弱了一点点啊，甚至除这个肉马血量都会有点偏少。那伯蒂人比较有特色的东西呢，是他的火枪跟火炮。火炮部分呢，则是有50点伤害哦，但是没有工程师。火枪部分呢，虽然有21点伤害哦，不是虽然有21点伤害哦，是非常高的哦。但他的火枪是额外增伤效果，不像印度火铳是增加射程，还有这个西班牙是增加射速。那勃艮第人呢，后期还有勃艮第葡萄园可以做使用，勃艮第葡萄园每25个铜名左右就可以增加一个生物的黄金产量，所以勃艮第人呢，他的打法比较偏向于打这个骑兵路线配上火器、那当然他的骑兵也可以出哦。通常遇到马国的时候呢，伯蒂人都会搭配游侠或者是骑兵，或是直接转出马上轻装兵配骑兵火枪火炮的一个组合，是比较常见的。好，那接下来介绍一下法兰克人。那法兰克人最大的特色呢，是他的骑兵单位有 20% 血量加成，这个加成呢是从封建时代开始就有的，所以法兰克人的封建时代血量是非常凶狠的。法兰克人呢，他的初期经济也不错，吃果有这个加速之外呢，他的农田科技呢也是免费的、所以法兰克人从头到尾经济都还算不错、而且法兰克人的后期也可以转出骑兵火枪火炮，所以面对其他特殊状况、法兰克人也不会太过于劣势。整体玩起来、法兰克人还是我觉得偏强，虽然 Hera 最近把法兰克人评比为比较弱的文明，那我是觉得以我们这个频道跟一般玩家的水准来讲的话，法兰克人还是一个很优秀的文明哦。大家千万不要被顶尖的职业选手们哦给影响到、因为职业选手他们的评分哦是他们自己个人体感，并不是符合大众体感的啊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两边的经济打法。OK， 那我们这一场来看法兰克哈。因为法兰克最近很多新手加入，最近我的直播也越来越多，就是以前玩过《世纪帝国》的老玩家们哦，也不是老玩家，大概40-50岁吧，大概那个年纪，开始来回来玩《世纪帝国》了。我们就先来看一下当年的回忆经典法兰克会怎么玩。那现在法兰克呢，都是越来越早了，看到 UZZI 啊，这里是17批。十七只村民就点到了封建时代，我的天，太快了。那待会这边还是要先优先吃绵羊跟鹿、然后鹿要赶快一直赶，把这个鹿赶回来吃，然后就去吃绵羊。那待会呢，吃果子可以补4-5个人，我个人是喜欢五个人，因为五个人可以把更快把这个果子吃完哦，才不会花费太多心力哦去守护这个果子哦。这有点算是细节的部分哦，那你越早吃完哦，确实就是不用去守这个地方，你就可以少一个地方防守。那当然，如果你可以尽早围死的话，经济又不落后，那当然早点围死是最好的。OK， 那 UZZI 这边是点下了一级伐木，肉马的部分也是在开始在生产了。好，这边捞了一只自己的刺头，看到对方家里直接一个大爆围。T90看到对方一个17匹速封箭，吓到了，赶快围死。上面这里可能要盖一个城门哦，不要让对方有机会可以钻进来。但 T90 感觉是他很有信心哦，可以用自己的枪兵跟肉马去解决对手的。那我是觉得，既然伯蒂这边要偷个二农或二木的话，围死还是比较好的，因为以经济型打法来说，尽可能的不要交战，甚至也不要让对手进来是最好的。
好，这边三只罗马过来，这里还是几维死吗？可以。OK， T90果然是维死的一个打法。甚至连城门都不盖，直接一个自闭不交流。好，自己一个小围。那这种自闭不交流的打法很容易被对方塔攻，那也要看法兰克人这里有没有这个想法要来塔攻。那以法兰克最近的打法来说，塔攻并不是这么的有优势哦，甚至会有点拖到自己的经济。要是对方守得好的话，可能会让自己经济拖到有点惨。而且又是遇到伯恩第这种经济可以提前一个时代点的文明，如果让孩子连续提前一个时代打出这个经济优势了，法兰克人可能会吃不消。所以要不要插塔，其实是一种赌注的选择，并不是一个常规战术。好，左边这里直接围死。好，反步区这里补下。OK， 这里十一木的话是有点多了。你看这木头确实有点爆量。我个人是觉得十木真是极限哦，超过十个人挖木头，封建时代木头都会过分爆量。我宁愿把多的村民拿去种田哦，或者是拿去采金矿，都会比较好。那这边可以看到，伯恩第人这边是展出了小攻哦。法兰克人呢这边其实是点下了城堡时代，并没有出太多肉嘛，而且也是把家里稍微围一下，稍微大围一点点。好，右边这里绕进来咯，法兰克人这里会有点危险，而且他自己没有下射箭场，这里可能要补一个射箭场，或是要等城堡时代骑士出来。好，这波出来先揍掉这只肉马，有机会吗？没有机会。 OK， 回头打一下，残血的村民跑了回家，下方的肉马解决掉了三只工兵，看起来法兰克这边的手速还不错。好，直接在右边开了一个城镇中心，中间补了一个修道院，直接骑士开出。这个时间点哦，法兰克的城堡是在出血，就有 20% 的血量加成，所以品种就直接给的意思。那这时候他只要再点个二防哦，防御基本上就是城堡时代的满机体了。这就是法兰克人在城堡时代出血很强大的地方哦。好，那勃艮第这边直接转守为攻，直接转出枪兵要来挡骑士。家里补了一个修道院，大卫可以出僧侣去招降对方的骑士。OK， 这边枪兵继续追，机会追得到吗？要回头打了吗？我回头打了一下，但这边有更多枪兵，继续追。好，追掉了一些。马被抽掉了一只，残血的先拉回家，回头打一下，哇，全部很残，剩下91滴血，细节细节细节。好，换掉了几只重装长枪兵，还不错。好，这边森林要赶快一直按哦，按到帮这些骑士补满血为止。法兰克这边是三 TC 开农，农田这边要撒更多，而且现在有免费的二级农的关系，现在撒农田压力更小，而且村民的带肉的吸带量还多加一，所以有这个二级农经济补正还算不错的。OK， 温蒂人这边是拉了一堆枪兵跟僧侣往前，但是看到法兰克在高地补了一个工程器制造所，两边都是有同样的想法。那勃艮第这边有救赎思想，可以来招降工程器。突然鬼转僧侣战，好，肉马过来砍掉一只僧侣，但是自己的肉马被招降。OK， 顺利的把肉马给搓掉了，这个圣物最后还是放进去，两个圣物。现在法兰克人遇到重装长枪兵有点无解。城堡时代法兰克人要打枪兵的话，最好是转直斧兵出来啊，再来就是转这个长剑兵哦，都是可以的。当遇到这种枪兵对决的时候呢，其实法兰克人也可以选择自己转枪兵啊，枪兵配肉嘛，或者是枪兵配工程器。那像工程器有救赎思想关系哦，所以这个选项已经被排除掉了。而且前方的工程器制造所还直接让给对手了，还被招降掉。法兰克人这边前线的压力非常巨大。好，家里补下了更多城堡，还有法兰克的城堡时代哦，就有这个城堡的减免。
三没有像以前是 25%， 现在只有 15%， 帝王时代才是 25%。 但以对方这种投石车乱砸的风格来说，挖城堡防守开农上去哦，我觉得是更重要的。那待会还有一栋城堡的话，你要把城堡插这个位置哦，因为守护这块金哦，也可以阻挡对方这里进来的门面了。OK， 法兰克往下传出了紫斧兵。好，我看一下这边要小心哦，投石车是很容易把一大堆的紫斧兵给砸掉的。好，伯迪是想要把三个圣物先打出来，让他不要再继续生产黄金。但这边骑士防守漏洞，然后这骑士先砍了一下，这时候拉走可能来不及了吧。哇，会被招降掉，尴尬。如果是我就打到底了，一直砍一直爽，至少也要收一台投石车。好，这边紫斧兵上前直接收掉，再收掉一台高打低，再一台搞定。这边紫斧兵做了很多事情。好，这里骑士没有控好，现在圣物喷出来了，待会圣物要赶快先往后捡。结果他圣物继续原地啊，原地修起来继续放，烧起来的修道院还可以修回来，你敢信 ？OK， 果然在下方这个地方补下了一根城堡，后面继续撒农田可以哦。这个田蛮美的，跟我撒农田的风格很像，我很喜欢撒这种美田，尽量不要格子。OK， 法兰克人这一次补下了手推车帝王时代，两边要准备进入帝王的流程，两边都是 4TC 农上去。好，法兰克还补下了紫斧，这是什么？倒钩斧。OK， 紫斧兵的一个射程，对，待会紫斧兵射程会变成4.3+1。好，上方的重装骑士加上落马开始往前闹咯。王殿这边的游侠升级非常便宜，一升帝王马上就可以点游侠了，太狠了。法兰克这边重装骑士也点得很辛苦，游侠也是需要一段时间，这里赶快先转出重装长枪兵甚至骑兵出来挡游侠会比较好，或是直接打僧侣战哦，都是可以考虑的。但是反而火门地人这边是有转一些肉马的，所以单纯出僧侣的方式哦，是没有办法挡住对方的组合的。那个 T90 这边有细节，骑士加肉马，让对方就不太敢用僧侣直接去招降，他敢招的话，两只肉马就上去痛扁一波。好，法兰克这边骑兵也补下，这边法兰克人不能优先升骑兵科技哦，反而是攻击力啊，或者是防御率，步兵防御率或攻击力要先升。但我是觉得先升攻击力比较好，因为他现在升攻击力的话，连紫斧兵也可以吃到攻击力的加成啊，所以这个步兵铠甲要不要升，就得看状况。对方没有出工兵的情况下，我觉得说先升攻击力更为细节啊。好，结果这边是先升了步兵铠甲 ，OK， 看来是想要先把步兵的跟枪兵的生存率提升一下下。好，上方也有一些枪兵，右边盖了一根堡，想要从右边杀入吗？现在法兰克人一些紫斧兵在高地这里也没有再继续做任何事情，他也在等巨型投石机量产出来。来直接攻击正面的城堡，法兰克家里一片欣欣向荣，超级多田。好，下方六千枪兵稍微戳回去。好，正面补下非常多工程器制造所。然后我猜有可能是要出火炮哦，法兰克这边是有火炮的。对，按到步兵，怎么了？枪兵按成步兵吗？很有可能。好，这边想要来挖金矿，大家应该有看到对方在盖城堡。法兰克人这时候没有石头，
该怎么去应对这根宝呢？好，有傻在后面偷砍村民。完蛋，这根宝看起来是被盖起来了。好，制服兵要赶快去点村民，但是 79% 有点难盖好。这里集结更多的骑兵，还有火炮开始量产出来了。魔王帝这边则是转出了火枪。右边这根宝有点极限，87%还在盖，完蛋了，右边还有一只残血的村民。OK， 终于搞定。好，法兰克人这根宝怎么处理呢？赶快采巨型投石机出来解掉。正面不敢开打，对方有游侠。法兰克这边自己有19的游侠，却不敢按，没有足够的黄金。这边是先转出了紫斧兵做应对，精锐紫斧兵攻击力8+4。OK， 温蒂补下了弹道学跟二攻。右边这根92%的城堡。也没有取消的意思，看来取消是比较亏的。我觉得是不用取消，有个找个机会哦，待会再往前把这根宝插起来也就可以了。那法兰克这边在前方率先盖了一根宝防守，那右边这里围死应该是没有机会围盖得起来。好，这里有一波骑兵冲了进来喽，这一波枪兵走进来。家里补军营来得及吗？我会用现有的军营补下一堆枪兵，但现在已经200人口，现在可能要交战一下下会比较好。火枪想要直接点掉火炮，但是没有机会，所有的火枪基本上都残血了，赶快拉回去给僧侣补下血量。好，游侠想要打出个洞来逃跑，但是还是被骑兵追上了。这边骑兵直接上前应战，戳掉了几只游侠，效果还不错，但是打出个洞来赶快逃。好，滋幺幺。好 ，P90 左边再补了一根城堡，两边打的一个是偏稳健偏浓，没什么在交战的那种。哦，又回头，难道这一波要硬上了？哇，真的硬气！家里没有枪兵在巡逻，火炮你就继续往前。这个中间在僵持什么，有点看不太懂。好，第九人表示，既然你要跟我僵持，我们勃艮第就直接游侠后面乱砍一通。好，勃艮第点下了银冠喽，勃艮第葡萄园。从法兰克点下金冠，骑士精神，法兰克最终还是要重回骑士路线的。192游侠，待会出来之后应该就可以逆转这个战况了。但这个战况，法兰克人觉得自己是偏防守兵种，进攻上并没有太多优势。而且现在自己都是纯步兵哦，很容易被火枪给射爆。对方有31支火枪，而且紫斧兵呢本身也是步兵属性的，所以被火枪射也是会喷血那一种。因为火枪兵对步兵有加10点伤害，所以尽量哦不要跟对方火枪对峙。这也是为什么法兰克人没有那么轻而易举，就想要往前进攻，因为他知道这打起来他是会打成劣势。所以这边赶快展出游侠。然后点下骑士精神，再回来喷19游侠，大爆喷一波。好，这边换成肉马再扫我家里了，但是家里还是有少量枪兵在驻守。喂，枪兵解肉马非常有效率。结果这根宝还是盖起来了，我的天！哇，虽然它下面这里有围，但是还是被硬走过来盖起来这根宝。显得有点尴尬咯。好，这根宝开始在屠杀村民了。好，回到这边看一下，这边一直有少量肉马在往前送，
那个城堡应该是夹不住，火炮伤害实在太高，而且还有一台巨头。是，那个火炮伤害是40加死啊，好痛。好，法兰克的游侠三级马凯还没有点下去，游侠已经升级好，想往前吗？但是现在火枪只要一集火一只游侠就可以秒杀咯。哇，真是被射到头破血流。 OK， 但是有游侠的出现，法兰克正面的战力开始出现了好转，至少不会单纯被火枪压制住了。虽然被火枪射还是有点痛。好，右边这根堡终于顺利的拆除，法兰克因为这根堡的关系损失了一些村民，只剩下93村，我们敌人还有112村，而且也点下了骑兵的升级。OK， 游侠数量来到了24只。好，这边一直有高地优势，所以伯文帝人也不太轻易往上走，往上走的话很容易被打成劣势。游侠第一波冲锋，但是应该是没控好，不是应该想要冲，要冲的话也是要等后面的紫斧兵过来帮忙输出一下。 OK， 这边打到了火枪兵，开始有输出咯，跟后方火炮打到了紫斧兵，后面游侠想要抓一波火炮，这波火炮可能会被抓掉，在火炮的临死之前还在想打个几发。 OK， 那这边的火枪直接射爆了大量的枪兵跟紫斧兵，这一坨火枪击杀掉了33支的单位啊。第一波交战由法兰克宣告失败，时代变冷大人，热兵器才是王道，冷兵器看起来是没了。法兰克这边是纯冷兵器，也没有火枪，法兰克这边转火枪的话跟对方火枪对射也对不太赢，而且遇到对方的火炮也是挺难缠的，这里确实法兰克不太好打。但还是感觉还是要转火枪，没有火枪的话这些骑兵只能靠紫斧兵，那紫斧兵又被火枪给射烂，怎么看都是要转火枪会比较好。那现在黄金不太够了，而且自己有192游侠，这是软方取消好像是哦。好，转大量枪兵先扛住一下线路。伯文帝这边按了几只游侠，想要去解掉巨型投石机。那这边巨头有机会收到这根宝吗？火炮来得及过来拆吗 ？OK， 拆掉城堡挺顺利的。好，后方火炮先拆除马厩的部分。这名192游侠高打低反击回去，游侠开始往后冲，前方的骑兵直接被冲烂，这前方的游侠刚刚在发呆没做事，后面的火枪直接绕跑逃之夭夭。这里千万不能让自己的火炮被游侠给抓掉，被游侠抓掉就会很亏。现在伯利人赶快往火炮的地方集结一下。好，但这边法兰克人直接打出了狙击，前方的修道院被拆掉，城堡跟马厩越拆越少，这些黄金也是见底了。这个黄金没有控下来，基本上就输了，因为这个金是他的副金哦，这个金被伯文帝人直接挖走，黄金上又比不过人家葡萄园的这个经济哦，伯文帝葡萄园可以慢慢抢黄金。虽然有四胜过，但是黄金没有办法立刻补足，只能含泪打狙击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。那经济的部分呢，是由本地人拿到了82000的经济哦。那军事方面呢，则是拿到了109的 KD 哦。那法兰克人这边的打法压制被压制的感觉，是因为火枪确实不太好解决。如果要游侠冲锋的话，你一定要包掉才有机会。游侠数量刚刚感觉是不够多的，可能要把石头直接卖掉转黄金，把火枪包掉才有一波把墓地给带走。
好啦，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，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请记得帮我订阅，我们就下次再见咯，各位拜拜。